数开始。5、4、3、2、1，掌声拍拍手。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。小朋友，你们想不想看小强哥哥变魔术？想哦，好。看魔术的时候要很专心哦，看我这边。准备好喽，变！小朋友，你们有看到小强哥哥变什么了吗？没有。小强哥哥，我也没有看到哎。这个就是手。马上来听故事了啦。那今天到底是听谁的故事啊？今天呢，娃娃姐姐跟翔翔哥哥呢，要来这里说一个是叫做莎士比亚的故事哦。你有听过吗？没有。对啊，他是谁？小朋友，从前一座小岛，这个小岛上面呢，住着一个非常厉害的魔法师，他的名字叫做普洛斯托。除了这个魔法师之外呢，还住着另外一个人。这个人呢是魔法师的女儿，她的名字叫做米兰达。对。很厉害的小精灵，这个小精灵的名字叫做卡利芬。这座岛上呢，总共有他们4个人哦。噼里啪啦炮！大家好，我是可爱的米兰达。米兰达跟魔法师在说话的时候，这时候海面上出现了一艘大船。这个大船随着海浪飘啊飘，飘啊飘。这个船上有一个国王，一个王子，还有一个大臣。最重要的是，还有一个就是抢夺魔法师王位的坏弟弟。总共有4个人。想不到啊，这个魔法师还真笨，一下子就被我给骗了，哈哈哈！太好了，当国王去喽！就在这个时候，天空传起轰隆隆的雷声。哎呀，打雷了！你小心啊，国王！我的天哪，这雷也太大了吧！哎呀，船会不会裂开啊？哎呀，惨了惨了！这时候，天空突然又吹起了大强风。哇，国王，刮大风了！哎呦，船啊，撑不住，要翻了！哎呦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保护国王！这时候，海